我觉得做人是重要过做事的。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不要害来害去。你在什么时候觉得被背梗了？我觉得是没有去的时候了。你有没有试过被从头骂到尾的？没有，我有了，每天走过哈，你坐在那边都被骂，你也不明白为什么。而事干多年之后，他跟你讲为什么？哦，因为那时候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慧眼说亮话》。那么这是一个清谈节目，每一期呢，我和慧玉会邀请一位嘉宾，和大家一起聊聊生活大小事。我是慧玉，所以 please like and share and subscribe。是的，那么今天呢，我们邀请到的是雅慧啊。是 ，Hello， 雅慧亮哥，慧玉姐。哎看到我们的这个scriptwriter 在上面写终身代艺人哎。终身代言人，怎么可能？你看我的样子，哪里会像？不是说你做了一段时间的意思。对。然后我们现在的话题呢，就是其实是觉得做人难还是做事难？对。会做人还是会做事，对你来讲比较重要。对，因为这个话题呢，最起码出道要10年，10年有了吧？有。哎，对不对？所以没有冤枉嘛，是吧？啊，OK， 我觉得做到今天，然后跟朋友聊天的时候，我们都会觉得做人比较重要。但是对我来说，我觉得做事还是会重要一点的。讲完了。这样你没有听阿姐问你的问题吗？有。她问你什么问题？她问我会做人难还是会做事比较难？对啊，哪个难？都难。OK， 我觉得 OK， 来，这个就有意思了哈。都难。你看做人难在哪里 ？OK。首先，想请教两位前辈，你们的会做人的定义是什么？太好了，来阿杰讲啊，他是我心里会做人的典范。OK， 哈，真的吗？对，定义是什么？你觉得会做人？我不是觉得会做人呐，其实可能我在一个大家庭成长的孩子，这个有关系，因为大家庭成长的孩子，你会有很多兄弟姐妹嘛，你要很多顾忌其他人的想法跟。考量到其他人的去处理一件事情，所以你就比较容易跟人家磨合，容易就是说商量，不会说由我为主这样的感觉。我觉得在社会工作会做人就是要会拍一点马屁，然后要去奉承一下上司。为什么要去奉承人呢？雅慧啊，把做人可能是定义在某一个，我觉得需要。但是不是仅仅是奉承人？话又说回来了，人跟人之间的互动啊，怎么说呢？你比如说，哎，你今天衣服穿的真的很好看，蛮开心的嘛。这话听的总是开心的嘛，你不会觉得不开心吗？对，如果真的好看的话，你说。但是大家互动一定是哇，你穿的跟昨天一样难看，2天都骂进去，我也很关心你啊，也是一种做人啊。可是这就不会讲话嘛，对。但是我觉得会做人对我来说一个定义啊，就是如果简单讲，就是让任何时候，让对方感觉舒适。我是这样想的。我觉得有道理吗？有道理。那。因为我听我的朋友他是一个很会做事的人，然后他就是那种每天你要我做多少工作我就做给你，然后是很努力的一个人。可是他完全没有巴结过他的老板，可是他的同事是完全不做事的，可是很厉害，买礼物啊给他的老板，然后有一天就被裁员，然后他就是那个被裁掉的。然后他的同事没有被裁掉。其实我觉得。你会做人不是一定要去奉承人家对，那个就是发生在我的朋友身上。那个案呐，我还试过给 HR 叫过去 office， 就说我们那时候那一班艺人呐，话说大概很久，20多年前，你要比较 friendly 一点，你要 easy 的 approach 一点，然后 you must be approachable a bit， 你不要是有人讲还是 HR 叫我上去，叫我他们是哪里听到的？就是不懂哪里 feedback 啦，观众反映了什么，说你要亲和力一点，你不要像谁的艺人怎么要亲和力一点。我说可是我不是他，可是他说不是，我们要你亲和力一点，不要有这种距离感，什么这样什么人什么 feedback。我说以前有做 research， 我们有公司有出去拍做 research， 我回到家就在想。这个东西可能跟你现在环境有一点相似的。我回家想，难道你要我
变成这个人吗？你们所谓的这个人变成像这样的，就是 A 跟 B 吗？然后我这个 C 是不是变成 A 跟 B 才算是你们认为大家会喜欢我的人？对不对？然后我是不是要，然后我就去观摩人家他 A 做什么 ，B 做什么？可是这不是我的 style，我不会去这样，然后这个东西我就在里面有一点点徘徊了，就是啊。我到底要怎么样呢？我就是做艺人，我就喜欢拍戏，为什么我要做这些东西？然后后来慢慢理解了之后，其实不是这那回事的，人家讲的不是那回事。就可能你在工作的时候，你有我行我素，你处理这种东西，你不需要成为另外一个 B 或者 A，你只是要在很多事情处理方面呢，可能要比较成熟一点。这个对 give and take 一点是，现在问题是我们看到哈，就拿演艺圈来讲，其实我觉得做人是重要过做事的。反过来啊，这个你们觉得在本地演艺圈，如果光做事可不可以啊？为什么不可以？可以哦，对啊，就是只做事不做人，演艺就圈不刻意啊，不刻意，不刻意可以，对，可以啊。那就是说做事重要过做人啊。你好好做，你好好演戏，好好主持，你尽力做完这个所有安排你的工作。但是不可以对身边的人没有礼貌。没有，这些基本的都有，完全没问题。但只是没有额外的一些所谓的我觉得可以照顾到大家。可以啊。还不是说过年所有部门发红包？没有啊，我也没有发哎。没有，我就举例子嘛，举例子嘛，就是逢年过节送东西对吗？送 oranges 这些对啦，是不是很夸张的？是一种礼数也好，什么也好。其实我觉得跟着年龄的成长，我慢慢了解这个有时候是必要的。同一个角色，可能你也演10天，或者我不知道随便举例子，大概大家都可以演。也没有说谁演技爆棚到如何，也没有说非他不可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他如果是属于送 orange 的那个人，你觉得他拿到这个角色的机会是不是比你高？我觉得是。是啊，这我要去买 orange 了。所以这个恐怖吗？阿姐，你觉得是吗？阿姐不一样啊，你独一无二，对不对？不是，就没有这个区别的，只是说这个戏我 cast 不 cast 过誉而已。不是，因为有时候我觉得，然后这边 cast 会不会这边看着3粒 orange， 昨天刚刚拿来的。不是，我跟你讲，有些时候太多艺人他们会记不到的。真的，这不是重点，真的，这不是重点。我看过一个阿姐会做人的例子，给我印象很深，我到现在没做到。她有一天拿了这么大一桶汤，10几年前在旧公司。我妈妈煮的，我当时什么感觉？我真的，我发誓，我绝对没有想是马屁什么，不是。我当时就想，不是给大家喝啊？对，我当时就想，哇，他们相处得很熟，你懂吗？就是很像家人这样。对啊。我将近在那边30年呢。对啊，我也快30，我到现在也没有办法拿。因为你每天只看书嘛，没有跟人家聊天。我说的是，当你每个人想到你要做人还做事哪个方面比较重要的话，每个人心里都有一个标准。或者都觉得自己什么地方该缺，应该补充一点。你缺在什么地方？做人还是做事？你觉得我缺什么？我觉得你不缺啊，我觉得缺什么？你觉得你哪一个？我也不知道我缺什么。我就知道，你连缺什么都不知道。缺运气。为什么你觉得缺运气跟什么有关？运气跟什么有关？跟做人有关，还是做事比较有关？跟八字有关。OK， 那就是先天不足了，所以就帮不了你了。就好像你说那个八字里面的，要问你爸妈的问题。没有 ，OK， 我举个例子，你一定要一个呀。很像比如说你在路上开车，然后你已经打醒了。你已经就是事先打醒了，然后你的 driving skills 也很好，就是你已经会做人也会做事了，对吗？可是后面那辆车那个司机死都不让你 change lane， 你懂吗？就是有一些就是故意会开更快，然后不让你过。那你就是那个就是一个 external factor， 不关你的事，你已经打醒了，然后你也会开车，他不让你过，那算是什么？直播也要先过吗？无所谓的嘛。对了，就是说，如果你其实你刚好你他的意思是，他10几年一直有人穿这，没有，他人过不是，不能让很久哎。打个比例啦，你踩过什么地雷？
example， 你觉得人家认为你不懂得做事，还是你不懂得做对人？哪一个方面？是拍戏吗？还是戏外？是拍戏吧？就无缘无故就被骂。这每个人都碰过的。没有被没有你被骂有没有试过被从头骂到尾的？没有，我有了，从头被骂到尾呀，每天走过哈，你坐在那边都被骂，你试过吗？为什么啊？为什么？他就是骂你咯，骂你啊？骂你就是盯着你，你做什么他就是要讲你。这个很无聊嘞，这个真的很无聊对演员的打击你很大。走到哪里哈，这你不应该的，坐那边其实很不专业的。等，然后啊，你最后一场戏，他也把你 book 第一场出来，真的。他说我不懂任何时候，我不知道什么时候用到你，我外景很远。拍完我的最后到，你相信吗？天都要黑了哦，天都要黑了。我从早上6点跟出外景啊，天都要黑了嘞，7点大概7点半天都黑哦，7点20分，叫我从那边跑出来 ，OK 收工，然后回去的酒店5分钟。只有一个原因可以说明，就是他爱上你了。还要看女的，这个跟性别没有关系的，对不对？你也不明白为什么，从头到尾都不明白为什么。可是事干多年之后，他跟你讲为什么？哦，因为那时候我老公喜欢你。你看，现在不是她是老公，呀，她老公有，她以为她老公喜欢，所以讨厌。吃醋哦，以为。今天我早上还听一句话说，有人讲说女人可以不吃饭，不能不吃醋。女人多大年纪都可以不吃饭，但是不能不吃醋。其实事情都有一个根源，为什么？是咯，我真的不懂哎。如果做人做事我没有雅慧这种自信心，说哎呦我做事蛮不错，做人也蛮不错，我少的是运气。我觉得对我来讲哦。做事是我的一个功课，我至少知道努力的方向。做事是必须的。努力的方向，比如说拿到人物啊，至少我们知道去做什么功课，对吗？可是做人没有方向。比如说拍戏的时候，如果刚好有很多 ，OK， 有些艺人可以去 party 喝酒，然后 next day 早班还是很 fresh 的。对。可是我是属于那种拍完戏很累，然后要回家看剧本的那种，所以就一直没有去 gathering。很像吃10次饭啊，可能你就去那么1次，然后你久而久之没有在跟他们混在一起的时候，就你懂吗？那个 bond 就不在了。可是做错了吗？你不是说你没有礼貌啊，你还是对大家都很好，可是你就是没有去，这就很好的例子啊。 party，对啊，我觉得如果10次你去1次，应该增加到4次以上。不行。如果你很多 emotional scenes， 你必须我跟你讲，所有的不行都是个性使然。你有很多的例子，但是在演艺圈，我觉得所谓的要学会做人，你还是得具体到这个，还是应该去。虽然做不到，要努力去，这是我的看法。你同意吗？你不想去，别去。太累就别去。对。你明天早班你还要去吃饭，其实你可以把时间缩短的嘛，就是大家一起吃饭 ，OK， 吃饭我8点要走。也可以啊。这个老鸟的讲法是比较有经验。老鸟就是你要出现，但是缩短出现的时间。哇，很累耶！我也在学习。拍 every scene 一直哭，但你还要去吃dinner，这个不是不会做人的东西。我觉得是。我告诉你啊，很多人我们自己的自我剧情，你自己的许多理由，外人看可能只接受1个或者2个，他不会这么样来想你的。你在什么时候觉得人家觉得你背革他们了，被背革了？我觉得是没有去的时候了，就是没有去，大概7次之后你就感觉很多就几次没有啦，几次都没有7次，就几次。就是这10次里面，你大概5次之后你就觉得人家觉得你不要跟大家合在一起啊，那你就去1次呗。我有去，对吧？好像 OK， 比如说我没有拍戏啊，你要叫我出去，我 OK。我每天都可以出去，可是因为我拍戏的时候，你要学，不要学到没有人叫，连叫你出去都没有人。你如果问钟晴姐哦，她 confirm 是不会去的。她说她是那种收工就要回家。你这个例子举得很好。钟晴啊，她这个 confirm 不能去，她有几个肯定不能涉及的底线，所有人都知道。但是反过来，所有人又说他人缘很好，他的 EQ 特高啊 ，EQ 特高，很会做人，高比我还高，所以这个就奇妙了。我觉得我对做人的定义就是真心对待每一个人，我的每一个人不只是上司、高层veterans，
怎样叫真心对待？真心对待就是你真心去跟每一个人聊天，即使是扫门、打灯的，你都要我真心不想跟你聊，那你就不聊。哦，但你如果要聊天，就要真心。我觉得，好像有些人会叫化妆，就你连对方的名字都没有去努力去记的话，我就觉得很不应该，你知道吗？没错。人家在帮你补妆，你就好歹也记一下人家的名字。你这样化妆，我就觉得哇，有必要这样吗？大家都在工作，我也看过很差的，所以我的会做人的定义就是以诚相待。对啊，真的，而且会做人会做事都很重要，但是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不要害来害去。就比如说外面的世界，别的 industry，为了他要 promote， 然后他就踩低他的同事，我觉得没有必要这样做啦。你可以自己很努力的去升职，去讨好，去做 whatever 都好，但是不要害到身边的人。可是在职场上，我觉得在社会上啦，这个迹象是不会不见的。所以我觉得其实还是要拿捏的，你不需要奉承老板，可是你必须要知道老板的喜好。以前我们一个老板不喜欢擦 lip gloss 的，他一直要看到演员有 lip gloss， 啪，整个 studio 停，叫他把那个唇油去掉。啊，我们在拍图，哇，那种如火如荼在拍，哭戏了，看，整个场下来，整个场要停掉，因为演员有除唇油。叫那演员把唇油就拿掉，喊的那种啊，我觉得 ，first of all， 对不起，你多大的老板我都不会尊敬你了，因为你不懂得尊敬人，对吧？你第一就损那个女演员，损了那个演员，然后在场这么多工作人员里面，你会觉得是导演处理的不好吗？助理没有交代演员吗？还是化妆间出了问题？你这样一喊下来就赖完全部人了，我觉得。作为老板，你坐这样高的位置，你处理这样的事情就不漂亮。我有在现场跟导演吵架过，因为他很不合理，因为真的太不合理了。没有，刚好我要演一个很激动的戏，很生气，然后他一直 rehearse 就是泼一盆水，他也觉得很难，要 rehearse 很多次。可是我已经在那个情绪，我很生气，他 rehearse 很多次。我想导演，我可以啊，直接来 rehearse， 哇！我就不行啊，那是我唯一一次发脾气，因为刚好在那个很生气的情绪，你在情绪底下的时候是会的。很简单的，他要你 rehearse 很多次，我就不行了，我真的是发脾气，唯一的一次。你会觉得做错了吗？没有，我很爽。等一下，我跟你们讲那个导演是谁。所有站在演员的角度都会觉得你没有做错啊。对吗？当然，如果导演，我相信站在他的角度，也一定他有他的看法嘛。没有啦，可是每次啊，发脾气的人都是吃亏的人啊，这个我了解。真的吗？就是不管你多生气，你都不应该发脾气，因为会觉得你很没有礼貌嘛，你在片场发脾气。但因为刚好又加上你很生气，刚好到了，已经在那边抖了啊！所以这个在演艺圈做人当中又多了一条，不要随便发脾气，是真的。我刚进演艺圈，人家就讲说，说香港演艺圈讲，先做人后学戏。我一直不理解，就是在这个圈做人，好像显得比别的行业要重要的多得多得多。可能因为是我们接触的人是比较多，而且因为我们是公众人物，艺人是要靠着一个给观众的一个感觉。所谓的亲和力，或者是你的 charisma， 演艺圈因为你是公众人物，你的这个做人呢，是要除了面对圈内的同行，还要面对观众，所有的人物，所以你整体的这个人设啊，给人的感受啊，都是有道理的，跟你的息息相关啊，有影响的。虽然我们这个行业，尤其新加坡，不存在好像你做人很好，就内部就很多操作，所有的机会都是你的，还不至于这样了哈。但是一定程度上，工作的关系啊，尤其是对于大众，你呈现的这个样貌还是很重要。这个是努力的方向。很多东西要学。其实我的观念是觉得，我认为工作上，要
懂得体恤别人，也要有自己的立场。所以大家才会在工作上，你很努力的时候，不是说你只会做人，那你不做工的时候，你在工作的时候是没有人尊重你的。所以你在拍戏的时候，你其实可以感受到的。如果你很认真的工作，当你跟人家相处很愉快的时候，当你跟工作很认真的时候，大家都会在帮你的。这是群体工作里面我学到的一个工作之道啦。好，再次感谢大家收看《慧眼说亮话》。如果你有对今天的话题有任何看法，欢迎留言，也可以提问题。我们找一个时间希望我和慧玉可以在这里回答大家。另外呢，也希望如果你想对什么话题有兴趣，希望共同参与讨论，或者希望我们在现场讨论给你听，也可以留言给我们。谢谢大家。是的，所以我们再见喽！记得 like and share and subscribe。耶！慧眼说亮话，谢谢大家。可以讲奶奶的吗？这个节目可以，真的咩？讲什么都可以，讲英这文都可以。是什么鬼赛嘅？真的咩？ Yeah, just free talk, easy anything。我觉得你讲英文好过你讲打。你可以拍喊也可以。你讲打肉我听不懂，讲英文还可以传。问答节目了，我已经绕很远了，为什么你还要拽我回来？没有讲的吗？地雷每个人都踩的吗？这10年不可能没有踩地雷的嘛，一定都有的嘛。亮哥也有啊，出道的时候脸好臭哎，他还讲他很善良。他的脸臭妹以前。哇，that's arrogant one, no, I tell you.